着泰雅族的欢乐歌，新竹县尖石乡纳罗湾休闲农业区限定的十大名菜上桌喽。在地无毒蔬菜结合自己种植的香草调味，每道都让人食指大动。三层脆皮猪撒上泰雅及塞夏原住民的传统调味香料马告，厨师的独门料理只有这里才吃得到。竹筒饭要怎么吃，当地人来教你。这个女人不能娶啊。说到原住民美食，这道可是绝对少不了。糯米混合小米，淡淡的竹香全融入在里头。是运用在地的食材，然后搭配坚实的香草，然后做出泰雅族传统特色的料理。平地种的高丽菜土味会比较重一点点，那山上种的高丽菜因为温差大，然后它甜分比较容易累积，所以它的甜度会比较好吃，而且比较脆。你看过用竹子搭的烤肉架吗？连肉都是插在竹上烤，肉咬下去还有淡淡的木头香味，这就是泰雅原住民的猎人餐。翻刀是原住民标准配备，各种看似简单的陷阱却能有效抓住猎物。桌上摆满从早期到近期的传统狩猎工具，等着你来体验。早期纳罗湾休闲农业区是复兴煤矿的矿区，隧道口、风坑、铁道都还保存着，是一个结合农业与休闲的园区。而纳罗也被称为香草的故乡，独家配方生产的精油及纯露品质好到跃上国际舞台。你到一月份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山樱盛开，我们来享受这里的好山好水。像尖石山制高点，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瞭望的地方。坚实的纳罗部落完整保留了原始山林样貌与泰雅族的生活特色。纳罗湾休闲农业区在县府辅导下加强发展观光，开发旅游行程及各式活动，要邀大家一起到好山好风光的纳罗来玩。